都知鲍起静是影后，演技派，其实她可不是草根出身。鲍起静的父亲是知名演员、导演鲍方，弟弟是曾获奥斯卡最佳摄影奖的鲍德熙。鲍起静的丈夫方平也是资深老戏骨，一家子可谓都是实力等身，不同凡响。鲍起静1949年生于香港，原籍安徽，是鲍方的二女儿。28岁那年，鲍起静参与鲍方执导的文艺电影《屈原》，这是父女二人首次也是唯一一次在荧幕上合作。1980年，鲍起静参演武侠电影《白发魔女传》，饰演敢爱敢恨的练霓裳，也是因这部戏，她和扮演卓一航的男演员方平假戏真做，两人戏内无缘，老眼双飞，戏外爱的缠绵，很快确认对方就是自己想要的终身伴侣。在拍《白发魔女传》之前，鲍起静和方平就有诸多合作，但两人通常扮兄妹、扮夫妻反而不多。婚后第9年，鲍起静和方平有机会在电影《莫砍少年穷》中扮演夫妻，演他们儿子的是已故歌手黄家驹。当鲍起静向家人透露自己想要和方平在一起后，遭到父亲鲍方的反对。方平年轻时高大英俊，很受异性欢迎。鲍起静曾夸张地表示，丈夫年轻时起码有上百位女友，这也难怪他周围的亲友都不看好二人的关系。但是鲍起静非常爱方平，执意要和他在一起。两人1982年结婚，很快就生下女儿方志桦，想好好过生活的意愿非常强烈。女儿出生后，为了获得更好的发展，夫妻俩双双离开电影圈，方平演儿导，又做制片人，而鲍起静加入立地电视台，从配角做起，先后出演《大地恩情》《肥猫正传》《穆桂英》等剧，为观众所熟知。因为经济环境不好，鲍起静又要拍戏又要照顾女儿，连当时怀的二胎也放弃了。说起自己的付出，鲍起静表示，每个做妈妈的女人都很辛苦，但她与丈夫方平结婚42年，恩爱有加，是香港演艺圈有名的情侣模范。谈起夫妻相处之道，鲍起静表示，当时因为方平太有女人缘，而且是相差2岁的姐弟恋，很多人都不看好他们，但她很珍惜这段感情，因为好爱他，不论长短都好。方平是潮州人，鲍起静每天在家为他斟茶递水、切水果，照顾得无微不至，而方平也给足了太太安全感，婚后从无任何绯闻传出，一心一意做好丈夫好爸爸。鲍起静更直言，当年都没想过自己会和方平走得那么远，相爱40余载，彼此都有许多付出，老一辈艺人伉俪对彼此的体贴、尊重与包容，在鲍起静和方平身上展露无余。或许正是因为多年在家照顾丈夫、女儿，鲍起静拥有一手好厨艺，最擅长做的就是家常菜，海鲜、红烧肉、老火靓汤等样样拿手，是典型的贤妻良母。2014年，鲍起静和丈夫方平出席女儿女婿的婚礼。2014年，鲍起静的女儿方志桦与爱情长跑多年的男友结婚，婚后两人迅速移居英国，并生下一对子女。尽管一家人很少回港，但他们时刻挂念着鲍起静和方平。现实中的鲍起静在生活中处处以女儿和丈夫为先，她曾在2021年跟女儿交代身后事，若自己先行一步，希望女儿好好照顾大男人脾性的父亲，但如果丈夫方平先走，她不希望成为女儿负担，我一定会照顾自己，或是把我送到养老院就好。如今鲍起静和方平伴随风雨走过了42年的婚姻历程，依然活跃于演艺圈，而且夫妻依然恩爱，相濡以沫。鲍起静唯一的女儿方志桦早已结婚，且育有一子一女，如今已经移民英国，但是鲍起静多次表示坚决不出国和女儿同住，宁可晚年去住养老院。不过要说鲍起静最厉害的，当属她的演技。她服务亚视30多年，曾凭《穆桂英》获亚视最佳女配角，还得过 ATV 55年终身成就女艺人。
自曝几近60岁，凭借天水围的日与夜夺得2009年第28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女主角后，人生忽然开挂，电影一部接着一部的拍，并在这之后经常获得香港电影金像奖和金马奖的提名。而她在2022年就有7部作品上映，如《留声》《原生罪》《一家之主》《世间有他》《上车家族》等。鲍启静无论如何都配得上一名真正的电影演员的称号，他洗尽铅华，永远居住在角色之中，绝不逾越去突出自己，在他的心中角色大于自己。左派、草根、劳动者，在今天看来已经不合时宜的标签，在鲍启静的演技中或多或少地留下痕迹。1949年7月20日出生在香港的鲍启静曾言，自己出身贫穷，在木屋区生活过，有时候妈妈留宿做饭，她洗衣服，爸爸下班负责打扫家中，因此演起天水围的日与夜中的柜姐驾轻就熟，毫无陌生感。鲍启静的父亲鲍方是天津人，因为躲避战乱而带着妻子留宿来到香港。鲍启静和父母及弟弟在凤凰公司的春节联欢会上合影。鲍启静的妈妈留宿是安徽人，曾是20世纪40年代的话剧名角，婚后随夫迁往香港后踏足电影圈，除了出演角色，还参与场记、服装设计等工作，所以他们一家人都是说普通话的。现在鲍启静的普通话依然很流利，这一优点在香港演员中比较少见。鲍启静小时候家里很穷，虽然当时他爸爸鲍方在内地时已经是一名演员，但身为左派的父亲不愿意在香港随便接拍电影，所以小时候家里的日子过得比较艰难。直到他父亲进入左派的长城电影公司之后，他们家的生活才逐渐好转。鲍启静毕业后依然跟着苗红的进入长城演员培训班，先到沙场工作3个月，再去清水湾片场铺水泥。如同知青下放，如鲍启静所言，自己的朴素踏实就是那时培养的。这一段经历鲍启静从来都是直言不讳的，因为在他看来，他就是一个代表劳动群众的演员，去体会劳动群众的生活，反而让他对以后所饰演的角色有了更深一层的了解。在整个20世纪70年代，鲍启静几乎都是以劳动人民的形象登陆大荧幕，他朴素的气质让公司觉得他最适合出演平民化的角色。鲍启静的丈夫方平是香港著名电影人，如今主要工作是电影监制，但在1980年版的电影《白发魔女传》中，方平还是卓一航的扮演者。方平当年在影坛享有小富奇之名，在戏中年轻的方平憨厚老实的模样确实和现在常客串黑帮老大的形象大相径庭。那时方平还是香港电影界的一线小生，英俊潇洒，红极一时，由他主演的《巴士奇遇结良缘》《财神道》等作品都在内地放映过，当时广受欢迎。方平当时是鲍启静在艺员训练班时的同学，鲍启静那时是班长，因为方平长相英俊，故在外到处拈花惹草，为此经常受到鲍启静的批评教育。后来他两分在同一家电影公司上班时并不怎么往来，只因世道不同，不相为谋罢了。随着《白发魔女传》剧组来到黄山后，由于当地交通不便，两人只能在剧组天天相处，待在一起的时间长了，鲍启静才慢慢地了解了方平的为人。在黄山拍摄期间，方平经常为鲍启静鞍前马后的忙活着，导演张欣妍、演员刘雪华等人都看在眼里，剧组上上下下都知道两人谈恋爱了。有同事也善意地劝告鲍启静别被恋爱脑冲昏了头脑，要是方平回香港后又恢复原形就不好收场了。当时鲍启静的父亲鲍方更出口提醒女儿，指方平的女人缘太旺，但鲍启静并没有理会旁人的劝说和家人的反对，义无反顾地和方平于1981年喜结连理，之后于1982年诞下女儿方之化。随着长城公司的合并，面临经济困难的鲍启静为养家甘愿放弃昔日的花旦地位，转投亚视当甘草演员，而方平则转投幕后工作，当起监制，偶尔在电影中客串。
作为制片人及导演的方平需要常驻内地工作，面对娱圈诱惑众多，鲍起静对丈夫非常信任，称赞他很顾家。他笑言，我想会有很多女人接近他，我经常跟他说，如果有什么事也好，你千万别告诉我。他在疫情爆发期曾发高烧，当时好友周润发建议他多爬山保养身体，鲍起静也欣然尝试。鲍起静曾与一众老友周润发、廖启智、方中信、黄德斌一行徒步10公里，挑战燃舌尖高峰，老当益壮，精神矍铄，正能量满满，令人钦佩和欣喜。鲍起静在访谈中曾表示，女演员的年龄不应成为枷锁，而且要多多参与社会活动，避免与社会脱节。鲍起静的心态非常好，她和丈夫出门，有观众认出她，问她：“鲍姐，你是不是带着儿子出去逛街？”鲍起静闻言不生气，反而夸赞丈夫英俊帅气。不得不说，鲍起静情商真的高。鲍起静与丈夫平日都有运动，这也是他们晚年的必修课了。在此祝愿这一对老戏骨身体健康，幸福美满到天年。